南队员啊，你是啥物队？我是台湾暗公教队。哦，暗公教哦，安尼啊，咱来一个自我介绍啊，你先来。大家平安，我是乱力丸。平安，平安，啊你咧？后一位，大家好，我是木恩。木来，大家好，我是梅洛英。哦，啊你咧？录音，大家好，我是游莹。哇，因足厉害呢，台语敢若袂歹哦。对，讲到家己的名拢讲到最标准的。来，今日来到这要创啥？你敢知？下波下宝中进前，我甲你讲，吼，阮这个现老啊船长，伊去参加台语比赛，得冠军头名。我甲洪小姐就是讲哦，要画一个图，啊，恁甲阮斗相共好无？好。敢有想要甲阮斗相共？啊大汉，我已经有画图纸，你后去帮我传迄个在画图的笔。我甲你讲啦，迄船长迄桌仔顶哦，迄有蜡笔，我来去摕。你小等我一下，你讲一个，恁讲一个。好。啊好，等下咱做伙画这张，啊好，恁画啊，阮写字安尼。好。迄旧的画迄蜡笔我无看着，啊，毋过我看着这新的蜡笔呢。人讲换新才袂去用看紧。探险队员，咱用这个新的画笔，甲写这个祝福，啊，甲画一个最缘投的图，你讲好唔好？啊无好，你别安怎画？因为这看起来就是人好伊的。啊，毋过咱即摆爱画啊，无我有代志找我负责。好，有代志找我负责，好唔好？开始画。来，紧来画。我画一个我的手。你看，哎呀，嘛爱写祝福的话啊。啊，伊的帽啊，有帽啊，还有头毛，对不对？安尼啊。嘿，莫看安尼，你甲看。哦，一张图，那是好这个船长看到，伊一定非常介意的啦。哎，船长你就歹请，一直开，我知影啦。小朋友我甲你讲，提报走我连你还有代志哦，恁上好是较紧的。好啦。啊，你是你无影响啊，一群人啊。我甲你讲，嘿，今仔日我们来庆祝。庆祝什么啊？庆祝你哦，演讲比赛第一名。好，多谢啦。所以呢，我写一张卡片，画一个图，画你上漂漂的英姿美的衫。我看住。哇，为了袂歹。为了好歹，我是无好讲啦，不过恁心意十足，多谢恁啦吼。这用心的呢。哦，这恁用蜡笔画吼，对，这蜡笔的品质看起来袂歹哦。对因为我前阵啊有买一克啊，要送阮卫生啊做生日的礼物。好。哦，我感觉恁这牌子袂歹，但是牌我看卖下子，这个哦，这牌子。这摆。哦，哎，我跟你讲，我足要紧的，我跟恁紧讲牌，我摕互恁看卖吼。你好眼光就好诶，因为这蜡笔哦，啊，我克啊咧，伊袂我克啊过手放在桌顶啊，搁绑一个红色的彩带，啊，走。想等位。我，喂，恁竟然开我的蜡笔去画，敢是？不是我，是别人。别讲诶，来，到底头先是发生什么代嘿，志？是安怎？什么人代表出来我讲？是拜托摕纸啊蜡笔，要讲阮来画，啊，阮就讲，这个蜡笔毋是阮的，所以阮讲会袂，所以阮袂当摕，啊，但是被大个就讲出代志伊来负责。伊要负责。对。所以出代志啊，我即摆吼先去地府一撮。不是，我想安尼讲，你若是要摕人的物件，你也先经过对方的同意，若无你这是侵犯别人的财产权，这是有法律的责任的咧。听到无？而且小朋友，若是人无经过你的同意摕你的物件，你有啥物感受？我会足生气的。就生气，就生气就生气哈，生气，生气。你看伊即马心情，毋是足好的小朋友，你有啥物话想要甲伊讲无？拍歹势啦，我无应该摕你的老爸，请你原谅我。好啦，我就接受恁的道歉啦。哈，啊，毋过，甲你讲，这损失我毋是你啊！你讲到这尔简单，重点是我要送我卫生啊生日礼物，就安尼无去啊。哈，但伫这个时阵，我真正足希望有新的蜡笔。我甲你讲，
收的一个队长，随时身躯拢会炸一盒蜡笔。这蜡笔为什么啊？就送给你。为什么新闻一个队？我嘛想要知影为什么？为什么新闻一个队长一定会炸蜡？因为我平常时拢记仇，我拢是用蜡笔记仇的，哦，多谢拢是阮的唔对，好，歹势。多谢队长，多谢恁替我解决我的问题啊！安尼我就有礼物送我卫生啊！是啊，今嘛就互恁来提保障，好，换我来解决恁。来哦，准备接招，天大家！台语上练档，恁仔顶的两个人形容因看到的物件，作答的人讲出正确的答案。伫因包落来进前看有着几题，就会当摕到相对应的答片。若惊险，就赶紧落来休困，我保障恁就摕袂走啊！建安国小的囡仔兄囡仔姊，哦，我感觉因招求的摕到保障了要安怎？因迄个气势敢若真好呢。而且佫就好讲台语袂避数。对，足勇敢的，足敢讲。嗯，无烟，你甲什么人学台语的？一开始是我妈妈教我，上课的时阵是台语老师教我的。哇，这够水啊，等的。去厝的吧，你拢有在讲就对啊。哦，真高嘞！啊，你两位是甲啥学台语的？我是去教会，因为阮教会是长老教会，所以阮会讲台语。哦，教会赞哦讲台语的伊迄落感觉伊有伫学，哇！我看啊，因即个甲因的老师摆出来，拢甲唱出来。拢唱出来啊。好，安怎摕到大片？我来甲恁讲一下。3题他摕到一块大片，6题2块大片，恁就尽量讲，尽量去想，尽量去拼。好来哦，准备接招，现在卡来，第一题目。食饭的所在两个字，餐厅，哎呀，对，几个字？两个字，敢是食的物件，毋是叫做食足济番薯的时阵会安怎？两个字会放屁，哎呦，啥对屁？对一粒啊，屁，还是啥物屁？臭屁，臭屁对啊！哎呀，卖避数，卖避数。几个字？两个字，啊，会使问哦。啥物时阵会用到？是一种糖，糖是糖，红色的足歹的。高兴，哎呦，糖你会高呀？高兴。来几个字？两个字，恁兜带20楼要做啥物？电啥物？梯，对，哇，几个字？一个字，伊食饭的，食饭，唔对，是我。哎，讲啊。什么？低调啦。好，来。两个字，你无会，你无朋友的啥物？孤单，高端有啊。好啦。啊，几个字？哇！啊，做伙落来，啊！哇！哎，因做伙落来呢？对啊。啊，队长讲笑到安尼啦，欢喜个。我刚刚伊说切歌，你看伊安尼。你头先你遐有落雨哟？应该有吧？应该有哦。你看你汗上流，伊上拼的呢，拼汗呢，啊你哪无流汗？你较袂流汗就对。你就轻松的呢。背手会酸无？会。我头拄伊讲伊手做出来，手做出来就对了。好，咱来看卖臭屁。臭屁，臭屁，佮通啊安怎讲互对方听？足高讲的，骄傲，骄傲，足骄傲的。哎呦，这人伤过骄傲，你会感觉伊安怎？哎呦，袂歹，就是臭屁。头先讲迄糖，高，水摇出来，安怎念？高遐，高遐，足细只的，足细只的，伊就爱食糖仔的，有无？我头拄跟我讲，伊是若是红色的会共加，啊对，爱红高遐，对火烧高遐迄对，种。会学高呀迄种。哦，啊，真高哇！拄拄好6题，什么拍波啊？哎，哎，骄傲无哦。啦，因为伊表现真正足好的，我也啉袂掉不。过你爱啉着。哦。来背2块大片，听听。来，摕大片。好，第大片喺当时，你摕什么大片哦？我摕维乌干石斑，会对哦。哦，干班，石斑哦，石斑较贵哦。哎，班较少咱是第1位喏。
迄嘛袂使买，嘛袂使食。对对对对对。好啦，哇，第一关无秀起来，后一关咱较拼的。好，来哦，准备接招，评论讲。好康到小报，一位队员看球台，看球扔去倒一空，另外4位队员要讲出相对应的答案。伫规定的时间内，看恁会当钓到几题。啊，莫阁惊啊啦，拢个 pass， 我的保障就安全啦。哎呦！噔噔噔噔。伫即关考验进前啊，头先我伫翕内教的时阵哦，边仔就有一个声音讲啊，这剑唔是安尼弄的啊，剑是安尼用的啦，是倒一位啊？多久啊？你玩哦，哦，就是你，我头先安尼翕内教，你讲安尼袂用的哦。你敢知你这叫做啥物？啊，叫做关公明镜安怎？浪大刀。好，到底是你是有学过啥呀？学过武术，学过武术这厉害哦。啊无你即马扑落我看，好不？你的武术表演。来，好来，破下先吹落。哇！哦，这非常有气势的。我一个石头嘞。精气神得足。对。哇！诶。哎呦！啊！手灯降下太厉害了！真厉害，迄个力头啊，搁伊迄拍迄个点，哇，拢真有够位哦。表情嘛就好的呢。对。啊，安怎摕大片？嘿嘿嘿。 6题有1题大片。哦。对哦。 12题有2题大片，而且你还讲出有这个项目的物件，哦，你亲像交通工具真济，你都要讲出有啥物交通工具？真简单，准备好啊未？好啊！来哟，现在看，来提分数。交通工具我感觉会用的，先交通工具较简单啦。拢会用的，拢会用的。交通工具来star一个啊！哎，那龟头我加油哦！那些马上交通工具。好来，交通工具，卡车，分手车，水，这温，公车。哎呀，你好简单呐，出一个较困难的。来啊！哇，保乐死来啊！你要指定一个。指定一定爱甲厨房的工具。来，标分数。厨房内面的出现呢，讲到才有保乐死大片哦。你啊过。哎呦！我有机会啊！哎，会敢若有准哦。哦。厨房的工具，厨房的家私，敢会对咧？时间，稍等啊，稍等。有啊。好来，厨房内面的工具，碗，滴，汤匙啊，汤匙啊，地锅，来，标分数。哎呀，保乐死叫伊摕到啊！摕到 bonus 啊！安尼凊彩啊啦，凊彩啊！即马8题啊！哎，即马8题啊！哎呦12题，加油哦！交通工具，交通工具哦。哎呦，较紧的，较紧的。拢会使啦，拢会使啊！伊知影拢会使。来，交通工具，火车、计程车、客运车、巴巴士。公车讲过啊，公巴。准对。啊个飞行机，飞行机对啦，哎呀！哎，够。时间够差不多20秒咧。加固啊，哎，加固哦，加固啊，加济啊！加固，加油！赶快过交通工具，交通工具，天梯，轻铁哎呦，轻铁你唔知？高铁，时间到。来，加固，一人讲一个，你先讲。生沙机，迄唔是，迄是，加固啦，迄是电器。加固。碰椅。走啊，刀啊，啥赌？一啊，椅啊，毒啊，厨啊，水。有啊，文具，一人搁讲一个文具。 MB， MB， MB 七大，
是啦，好，鉛筆啊，好，MBR、K 啊，拢会。起哇，笑笑笑笑哦， ，Oh my god！所以你是有一个人讲笔，一个讲笑，所以笔加笑。啊，无好笑，会用的呀，因为去笑话时。间到啊。真好笑啦！好啊，来，要讲笑话，你互伊讲啊。啊，14题，2块大片，佮加上 bonus。哇，好，数数去啊，3块大片，啥题？我嘿，你去提好啊，到底爱念出来哦，你提再提三题哦啥？哈，大家 N。拢有机会哦哈。馬祖魚、哎，过来，米过蝦、来，搁一个。樹葛啊，干嘛？好。啊，直接打起你哦哈，拢会用的哦，等下当刷位哦。哦，你抹呢？哇，无嘿来遮，袂用的，咱尽量，互因这届袂使个互伊机会啊。来哦，准备接招，预备干。有话做你讲，四位探险队员开炮来弹海贼，若拍到赢的海贼，就有一摆做过的机会。我就来看恁伫咧时间内会当完成几句，我伫遮祝福恁，永远写袂掉。哦，N 放这个真大力咯。无诶，你是伊，哦，是伊哦，对，敢有味？无，无味的哦。拢无味。好，我跟你讲，阮开始烦恼啊啦。好，红小姐别大黑，哈，把上困难的题目提出来。好，我上困难的题目啊，因为恁实在太厉害，袂使提示这嘛是对恁的一种尊重哦，袂使提示。袂使提示啊，安怎摕到大片咧？2题通摕到1块大片，4题通摕到2块大片。哦，来哦，准备接招，预备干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好的，好大家哈，挂袂掉，较慢的哈，会要看好再看哈。挂袂啊，倒你是看呀哪！只？对你，鸡，手机啊，鸡嘿，鸡，哎呦，哇，闹，体派好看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好的，好大家哈，挂袂掉，较慢的哈，会要看好再看哈。挂袂啊，倒你是看哪呀！只？对你，鸡，手机啊，鸡嘿，鸡，哎呦，哇，闹，体派好看。電腦的機器派去啊，电脑的机器歹去啊，后一位哈，啊，互时间哦，伊才有去开哦。啊！后扣个派对了。对，咱爬到迄后壳还是落。落。哎，看头前哈，有人咧轿車有人的拍路，哎呀，对啦，哦，对，啊，一个，好啦，哎呀，讲完整哦哈。哦，等下，大，好，啊，等一下，伊去开哦哈。第一个是打哦哈，啊，第二个你是看卖是啥哦哈。我要关门的时阵，看到无顶有一个大片，门顶，哦，对，来，门哦哈。好，哇，已经第4题啊哎，第四题啊哈。 ，Wrong four，敢会对咧？敢不可能咧？无可能，好啦，那有可能这轻松互因摕到7块大片。哦，哎呀，等一下，加油，你呀，老油，看这，好。我的文章寫字足濟字的，好，对，来，无跑，甲叫，试看卖下者。轿車面頂有一個大炮，哦，轿车顶看有放大炮哦。哇，恁兜的车有放大炮？無啊，無哦。哦，敢佫有换锣甲炮？有人咧炮台面頂食銅鑼燒，
东罗烧。是安怎？迄个人要直泡台迄个人是毋是就是你？家己炸东了对啊，东罗烧嘞。咱来看卖一下，哇，哇，真正不得了，咱黄剃头啊！这样剃，而且足光的呢，剃啊足光的啦，是的，两块大饼。来，大家告诉你摕什么大饼啊？唔免讲啊嘛，拢搞摕了。哎，怎么摕？我有尝啊，跟另外一个加刷尾鱼，刷尾啊，大饼，沙杯啊，哎，这个人跟你要钱无？来家来家，对掉啊！刷尾啊啦！对，你是安怎？这用剃头啊？剃噶？这足歹讲的哦。哎，另外，还有一空伫遐哦。可能就会连着迄空。对啊。规定恁伫咧大安区来遮近近啊，后一摆才过来。到底建南国小的囡仔遐囡仔是敢摕到宝藏咧？赢嘞！哇，不得了咯！建南国小啊，这块大片叫恁摕去啊？足久无互人洗对头。啊。你玩即摆心情啥款？足欢喜的，满足满足的，满足哇，真正有满足，一定要满足啦。好啦，免加讲啊，摕到宝藏的机会是介大啦。啊，毋过还是真歹讲，手甲放去，爱飞超过1空，才有准算哦。到底建南国小拜托一康，拜托。敢摕到宝藏咧？请飞！哇，差不多过来啊，过来！来，下面大家看他前的哈，这个所在哈。真正无法度7地，我看他前。 7地，真正无法度。这个爱心酷必跳，哇，这大溪啊！秀美大意。哦，斗鱼哦。你有嘿，内底就是吼，咱的主角就是酷比铁，酷比铁，对。就分享，最爱分享爱的酷比铁。你像咱的动物咧，心心相连。啊，对，啊，你若咧耍的时阵啊，迄动物你拢会使用台语讲哦。哦，对，了解，哇，真好咧！恁敢捌有介意耍斗鱼？有啊，拢有咧耍哦。啊，太好，摕到恁家己有需求的礼物，上重要。分享。哇，今仔日你看安尼一路过来，过关斩将，摕到7地，心情啥款？足欢喜的，满足的。满足，满足甲头先共款。啊，无演你咧？就欢喜，就欢喜好追。赞！啊，有赢，就欢喜，就欢喜，拢是就欢喜。我姐，都有无共款的无？哇，什么感觉？欢喜甲冰冰叫，欢喜甲变变叫。变叫。啊，你想讲出来，你欢喜甲变叫，敢有啥物动作？冰冰叫动。别讲，已经表现了真好啊！啊，希望恁继续练台语，继续讲台语，好唔好？好。恁真正是非常了不起。我上爱台